中华饮食文化历史源远流长，在几千年的传承中，形成了各具特色的几大菜系。中华菜肴的特色不仅仅是色香味，更有其深层的内涵，牵系着做人的道理，使人在品尝到美味的同时，亦能感受到美味源于诚心真意，明白健康长寿的道理。美食天堂节目由金鼎主持人雨欣和厨技大赛金牌获奖者以及美食小使者 Cici 联手推出，在轻松愉快的烹饪介绍中，引领您畅游中华饮食文化之浩瀚长河，品出中华饮食的真味，以及各国不同族裔的美食特色。敬请期待美食天堂。